多很多呀啊！傈僳族可以跟汉族通婚吗？可以的，可以的，也可以的是吧？对。你觉得这里有哪个男生比你老公长得帅？都长得特别帅，但是我觉得在我心目中的话，还是我老公帅。但我们这里有一个跟你老公长相差不多，但是情歌比他唱得好的人，想不想听一下？想呀，这非常想。他也会弹吉他，他也对爱情很专一啊。我想一下啊，不要丢我们的脸啊！啊。忽然间发现自己已深深爱上你，你真的很简单，爱的地暗天黑都已无所谓，是是非非无法抉择。算了，我们还是要彩礼算了。我其实也是一种奉献精神，你肯定唱得更好哈。好听，好听。啊，今天来到我们的舞台啊，来陪丈夫来求职是吧？对丈夫有什么鼓励吗？反正在我心里，你就是最好的了，加油！啊，谢谢。来，你回到自己的座位吧，好吧？来，我们聊一聊吧，三华。那你是什么时候从自己的家乡走出来，来到北京的呀？要从自己家乡走出来的话，也就是2017年，一次在我们云南省一个农民工艺术节表演的时候，在我们北京的也就是我现在的老板，那个看到了我，然后把我带出来的。从事表演工作，在哪里表演？雅鲁谷热带植物园。来北京之后，一直在那里。有去哪儿玩过？我去过天安门。啊，还去过哪儿？去过爬过长城，带着我老婆。看到天安门的时候，内心是一种什么样的感觉？妈，客气啊，我很好。媳妇儿来了，媳妇儿马上递纸巾来了啊！我们这城市里面的爱情和感情里面充斥了太多感情以外的东西，他们俩真的很简单。你也跟您婆婆跟孩子说上两句。我能一发档啊，把两嘛，我能阿吉里发档，我能在他打戏，我能这些21里发音。完全听不懂，什么意思？就是我叫他们不要打戏，我们在外面很好的。祝他们早日能够来北京与你们团聚，好不好？祝你今天找到一个好的工作，谢谢你啊！朱佳音又哭了，就是那种真挚的爱情的那种力量，一下子又打动我了。啊，那我们三华今天来找什么工作呢？也是表演类的是吧？对，表演类。那表演类的话，我们这儿只有杜子健那儿可以招在抖音上的主播呀。你要求薪酬多少呢？最低6000以上吧。我刚才看了一下他微博，微博的那个内容还是不怎么会拍，其实他内容还行啊。最近抖音里最火的那个舞，那个兄弟啊那个舞，你看过吗？研究过吗？兄弟啊，想你了，那个会吗？兄弟啊，分对爱，想你了，分对爱，在那个对，就那样，哎，对，就这样的，会吗？会，来你来。他要来最好把头发剪开，然后用电风扇给头发吹。你来，你过来，快来。然后那个王尚峰，来。你们三个老中青三代，你会不会？来。这划船呢，这是你没人家抖得好，你发现没有？啊！哇，想你了，上峰那个可以。行了，你这太难看了，你这是他这样。上峰在游泳。来，回坐。但是，杜大爷的那个特别像假肢的恢复训练。我没有跳舞天赋。好，来，不低于6000，表演类是吗？来，第一轮选择去或留。
还有无盏灯。